方法我已经告诉你了，至于该怎么做，你自己决定吧。是选择相伴一生的渺茫机会，还是为了三姐放弃爱人？刘少，你必须做出选择。 莫执于相，莫困于心；见诸相非相，即见方寸净土。罗哥，这就是我留给你的解决之道。见诸相非相，即见方寸净土。莫执于相。 那一天，我应下了三日之约，从此便一直期待着我命中注定的波澜壮阔。我曾无数次遇到挫折，但从未后悔这约定。今天，我更庆幸我应下了这个承诺。 今日，我要嫁给我爱的人。不论未来我们要面对的是什么，有今日，此生足矣。 希望这一刻是天长地久。
哥有幸得娶柳梢为妻，是今生之福。既是夫妻，就要一世相守，一辈子不分开。一辈子不分开，哪怕化作一缕烟尘，烟尘也会跟着你。我不要，我不要烟尘，我只要洛哥你。这么早就，洛哥，刘少，对不起，洛哥好生体贴，这么两三日不见，竟替我娶好了夫人，这是在等我回来洞房吗？那也要看你有没有命，活着跟我洞房。你这么猖狂，凭的就是这个阵法。我从上神处得到启示，解决之道竟在我身边。今我布法阵借三界正气，于玄灵木盘诛下结界，你可凭此阵击杀邪物，无我无为，臣告不战，千万般若无我。为邪祟与无形，有仙君妖精支持，还有洛哥上神之力，皆在此法阵当中。你的力量在这里只可以使用一半，对付你们足矣。斩绝我，洛哥！
洛哥，洛哥，你千万守住你的神识，我一定能找到对付他的办法。我会守住的，洛哥。我这叫兵不厌诈。如今我收集了月光和洛哥两位上神的力量，就算你有法阵加持，也奈何不了我。我劝你还是放弃无谓的挣扎吧，乖乖做我的小新娘。三界之中唯我独尊，还有谁敢不服？天下苍生不服。洛哥，快醒醒，我知道你还在。洛哥，三界众生听令，月光上神历经万年，今已归位，今后本座的尊称只有上神，并无其他一切名讳。我和我的爱妻柳梢上仙会一同爱护我们的子民，从今往后我将掌管三界的生死，人仙妖众生都在我的统治之下，生存是我的福利，死亡是我的赏赐，这就是我的神谕，也是你们的宿命。越见反噬而死，也要让你活。柳梢，不要！不要！我是洛哥，你为了杀那道利器，你怎么舍得？你怎么舍得杀我？洛哥，洛哥，洛哥，洛哥！柳生，我们都犯了同样的错，若不在玄灵墓阵法中，整个仙局都不会是他的对手。柳生，你必须做出选择。柳梢，你可算是醒了，来，快把这些药喝了。我睡了，我睡了很久吗？现在怎么样了？哎，你这丫头被打傻了吧？你已经昏睡了一天一夜了，那邪物想要立威，已经伤了好几个羽士了，你就别想着那个家伙了。你外伤是好了，内力耗损还是需要静养的。哦，对了，洛哥有个东西要我交给你。
这是洛哥给我的。就在你们大婚的前几天，他吩咐我一定要交到你手上。青灵藤药性刚烈，配合切换星辰石，可以破开他体内之前被封印的药灵神元。你把这个交给柳少，他知道该怎么选择。洛哥是要我破开药灵神元的封印。是选择相伴一生的渺茫机会，还是为了三姐放弃爱人？你必须做出选择。竟然还能保持住一丝心智。你这又是何苦呢？只要乖乖归顺于本座，我让你坐享这三界。若你真的觉得圣权在握的话，也不必再次跟我多费口舌。还是说，你怕这新居不由你说了算？王鼻子，我要让你看着这三姐匍匐于我脚下。永别了。来人！上神。传令柳梢上仙，前来见。三姐只怕就将进入永夜。兄长，要不要先去仙居一探究竟？不必了，我早有安排。这个祸是我闯的，该由我去。有任何计划的话，兄长吩咐我便是。妖精和妙音族的未来，还需要你来担。如果我不能回来，你立刻继任妖君之位。这一统妖境的王，我一点都不喜欢。如果你不想要妖境被我折腾得七零八落的话，你最好千年万载的活下去，继续当你的妖君，否则整个妙音族都可以毁在我的手里。都什么时候了，你任性够了没有？没够，大概我还会再任性一回。兄长不必在我这种人身上生气，不值得。阿福，阿福，啊！你干什么？你为什么要滥杀无辜？我没有滥杀无辜呀，我只是和尚玉荣说让他多准备些美酒给我饮。他竟然说仙居没有存酒。刘少，你说我是不是应该给他们点教训？不管怎样，也得把上神的事放在第一位才是。白凤，柳少，白凤以立誓会追随于我，从此你俩的恩怨就此别过，日后不必再提了，好吗？白凤遵命。你叫我过来就说这个事吗？那我还有事情，不打扰二位了。我的小新娘，你
在忙着什么呢？啊？忙着破开封印，晋升上神，来对付本座是吗？你做了什么？我只是警告你一下。乖乖的做我的夫人，别妄想无用功。另外，你告诉商玉荣他们，明天一早全都到立天殿，本尊要补一场盛大的封神仪式。我是未来三界的主宰者，能嫁给我，他还有什么不满足的地方？上神如此厚待柳梢，他应该心存感激才是。洛哥，我要让你看看这整个仙局。三界如何匍匐拜倒在我的脚下？明日就是那邪物自封上神的仪式，也是我们助柳梢封印邪物之时。此事事关三界安危，我绝不能允许邪物利用洛哥的身体在三界为所欲为。诸位若同我一心，还请明日出手相助。眼瞅着明天就是那邪物的封神仪式了，他知道我们要这么做，一定是动了手脚了。你先帮他把青灵藤药力吸收吧，眼前还有一场硬仗要打呢。哎呀，你快快快快快起开，快点儿！上神，筵席还在准备，请入殿内稍候片刻。商玉荣，我劝你别打什么歪主意，以本座的修为，你就算再怎么机关算尽，也都是白费心机。不敢不敢，上神请。张玉荣，催促他们快点，本座不喜欢等。上神，不用再等了，所有人都准备好了。胆子不小啊，还真摆了个阵仗来对付。可就凭你们几个，配？配还是不配？试试不就知道了吗？找死！
刘少，我想到了一个自救的办法。我已将一道法诀打入月灵之中。如果有一天我被烈气完全控制，你可以通过妄灵让我苏醒片刻，然后你需要立刻封住烈气。你在冕轮之中已经学会了封印之法，你只需要找准时机。虽然未能取回药灵的力量，可青灵藤也助我提升了不少修为。现在一切噩梦都要结束了。你不过是一道戾气，根本不配做洛哥。这洛哥还真是了得呀，我不是已经将他压制住了吗？他还敢算计我。根本就破不开我的禁制，你连拿回药灵神元的修为都做不到，凭什么封印我？是，我虽拿不回修为，可是我和洛哥的身后站着无数的同门和朋友，可你呢？你什么都没有。即便你封印住我，洛哥也会失去一切，甚至丢掉性命。诸位，准备开阵。
哥，刘少，洛哥，没事了。洛哥，刘少。我没疯，你以为我是真的归顺于你吗？你是什么东西？洛克是属于我一个人的，我要给洛克报仇。你是不是把一切都忘了？那个洛克，他根本不会正眼看你，更不会对你笑。愿意对你这种人笑的，只有我。你少在这里自作多情。谁稀罕你的笑脸？你不过是一团让人讨厌的黑气吧？我白凤等了这么多天，就是为了让你死。为共同抗敌是何那之幸？兄长，阿福，你做什么？记不记得我跟你说过，我还会再任性一回。药王势力已经与你元始融合，你会死的。我会死，兄长会活，对吗？阿婆，快出手！兄长只有你，快出手！如果我们之间必须有一个人为妙音族甚至三界献出生命，我希望那个人是我。妙音族需要一个不冲动逞强的妖君。阿福，
夫。兄长，我大概又惹你生气了吗？阿福，可我自己犯下了错，我自己去解决，即便要用性命来填。洛尼，哥，替我照顾洛尼。别去，别去。何月光，你过去给我的三成神力，我现在还给你。即便杀不死你，我拼尽了一身血缘，总能压制你片刻。我的事情做完了，剩下的交给你们了。怎么了？哥觉得我又闯祸了。手怎么样？无碍，不必担心。谁担心？阿福，你回来。你是妖君，是兄长，你重，我轻。你给我回来！你给我回来！
这是去往大婚之夜的路。祝你重回玄灵墓结界。药灵，柳殇，你与我不同，与我们都不同。月光许了你波澜壮阔的人生，你的身体里流淌着非凡的命运。你从不是我的影子，你是柳殇，是甘愿牺牲，以伏诛镇压邪物，超越药灵和月光的柳殇。我回来了。你这么猖狂，凭的就是这个阵法。药灵，这就是命，你们都将败于本座的手下。你睁开眼看看我是谁。等着你回来，我们要做一世夫妻的。老哥，你答应我的，老哥，你答应我的，你会回来的，对不对？这是望灵，你记得把它带在身边，日后你有危险的话，我身上的月灵
会感知。即便神力千劫，流转万年，你愿尽我今生之力，许你不离不弃。命运开了一个玩笑，带着我找到你，逼着我亲手杀你，然后留我一人穷穷独立，孑然一身，然后在无尽的回忆中不停寻找你的影子，做着你没做完的事，看着属于别人的悲欢离合，红尘三千，庄周梦蝶，浮华情爱，是幻是真？这是你守护过的三千，平安喜乐，如你所愿，唯独没有了你，这世上就多了一个缺了一半的心，看不破人间悲欢，赚不出时光浓淡，盼天若有情，许我一个美梦，梦中渴望拥抱做个仔细，能否不知倾听，有你在穿越宿命，打翻回忆，换你留住背影，举杯轮回红尘与潮汐，用无悔一生的后悔，为你追逐一世之地，痛彻心扉，再一次我愿意沉醉，离别何时来临，先知情一生的
着心扉，再一次我愿意。